陆羽，你醒了，快来，大家都等着你呢。这是……哎，一会儿玩点什么？蒙眼抓爱妃？你在说什么呢？开个玩笑，试下尺度嘛。洛雨，你醒了，要不要去跟我喝一杯？我们去喝一杯吧。走吧。来吧，为了今天我们干一杯。今天是什么特殊的日子吗？你不知道？你不是烧糊涂了吧？洛雨哥哥，吃蛋糕吗？谢谢。弟弟，想吃什么水果自己拿。谢谢姐姐。快开始了，我们走吧。提示一下，什么要开始了？你真的什么都不记得了？就是乐雨哥哥今天要翻谁的牌子呢？不要这么说吧，难道我用错词了？乐雨，这不难选吧？乐雨哥哥，你会选谁啊？别看我，这是你的故事，自己选了。就选你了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总会做这样奇怪的梦。果然是个梦啊。这是谁？我不会还是在做梦吧？我还是继续睡吧。哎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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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是叫醒他吧。醒醒，醒醒！洛雨，昨天晚上你可真棒。真棒。我们昨晚发生什么了？你不会说你什么都想不起来了吧？不记得了。你真的什么也想不起来了？这是你的？送你了。哦，好美啊，这个时刻一定要记录下来。美女，一起玩啊？不了。你这姿势都不对，来来来，我教你。那用不着你教。你瞅啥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没瞅你。给我过来。
美女，一起玩啊？不了。你这姿势都不对，来来来，我教你。那用不着你教。怎么，欺负一个姑娘？跟你有关系吗？我是她男朋友。对。你们是不是都傻？好好好，有两下子啊！来人，给我把他们围住！都，你，哎呀！走，快，上车。坐好了。王爷，你没事吧？你是谁啊？哎，哦，我记起来了，这么个厉害啊！不然呢？我是怕你会死过去，所以才陪你待上一晚的。你人还怪好的呢。哼。不好意思，洛雨，打扰了。不是，我没干啥呀。等等，你怎么进来的？我看门没锁。洛雨，我是来还衣服的。你是？你不记得我了？别怪他，有点摔傻了。我记得你。我们是在公交车站认识的。洛雨哥哥，我们是在公园认识的。真是倒霉，下这么大雨。好美的画面啊。对不起啊，刚刚吓到你了。我是个摄影师，兼职的，看到画面很美，就情不自禁地拍下来了。这是我吗？哥哥，你拍得很好看，相机一定很不错吧？相机当然好了，我攒了好钱来的。哇，好厉害啊！啊，刚刚吓到你，很抱歉。这件衣服你穿吧。那你呢？没事儿，
雨停了记得还我就行。哦，想起来了。可以啊，洛宇，你的经历倒是挺丰富的。对了，你刚刚不是说我那张照片绝美吗？现在又说他这张绝美。那我们两个的照片到底谁更好看？这么无聊的问题。其实我也想知道。顾梦的照片更好看，我也觉得。今天到底是怎么了？信息量这么大，希望别再出什么事了。开门去啊！洛宇哥哥，终于见到你了。等等。我等你好久了，你果然还记得我，但是有点记不清了。完了，我这脑子是真摔傻了。我是你妈妈安排的相亲对象。相亲？嗯。洛宇哥哥，我的行李放哪呀？你这根本就是当自己家了呀，根本没有人邀请你进屋啊。难道陆羽哥哥要看着人家无家可归吗？完了，看来老妈这次是认真的。虽然还挺漂亮的，但是如果答应了相亲，那不就只好放弃理想，回老家结婚，继承我的二亩地吗？陆羽哥哥，我们可以开始相亲了吗？事到如今，只好选一个假女友来骗老妈了。选谁？洛宇哥哥，我的行李放哪呀？你这根本就是当自己家了呀，根本没有人邀请你进屋啊。难道洛宇哥哥要看着人家无家可归吗？完了，看来老妈这次是认真的。虽然还挺漂亮的，但是如果答应了相亲，那不就只好放弃理想，回老家结婚，继承我的二亩地吗？洛宇哥哥，我们可以开始相亲了吗？事到如今，只好选一个假女友来骗老妈了。选谁呢？虽然有点冒昧，但是能不能帮我个忙，跟我同居？啊？洛宇哥哥，我们才刚认识几天，去家里不太好吧？你别误会啊，其实我就是躲一下。如果我不骗老妈说我有一个同居很久的女朋友，那我肯定就要回家去了。拜托了。那你不准有别的想法。这怎么控制得了？不行。开玩笑的。